最近是不是有些怪事发生了？你有没有觉得有人在你的脑里面跟你说话？是。其他人看不到，只有我一个人看到。我告诉他们知，但是都没有人信我。最中意嘅，佢八岁生日嗰阵，我送俾佢。咁多年嚟，你有冇理过我感受？我而家见到佢啊，仲系见到以前嗰个人咁啊！过咗唔好再提。抵死，杀咗佢唔会有报应噶。如果有错的话，错的都是我，我不应该带他来这个世界上。